廖丁番茄的正对番茄的，今天你们到圣堂里来，在教会地方的家的亲友以及全体朋友面前，就要结为夫妇。婚姻是天主所定的生活方式，也是基督所建立的圣事。这说明夫妇的爱情是神圣的，婚姻的责任是重大的。婚姻是天主之托，因此夫妇二人既白首偕老，能够保持下来。现在我以教会的名义，请你们郑重表明自己的意愿。廖丁番茄说：“你是自愿来结婚吗？”“是的。”郑重番茄说：“你是自愿来结婚吗？”“是的。”你们两位依然选择婚姻生活，也愿你一生父爱夫妻吗？我们愿意。你们愿意接受天主将来赏赐的幸福，并按照基督的精神和教会的传统来教养他们吗？我们愿意。两位既然决定结为夫妇，请你们两位握手，同时在天主来和教会亲友前举行宣誓。我廖俊凡愿遵照教会的规定，接受你郑之涵作为我合法的妻，从今以后环境无论是好是坏，是富贵是贫贱，是健康是疾病，是成功是失败，我要支持你，爱护你，与你同甘共苦，携手共建美满家庭，一直到我离世的那天。我现在向天主宣誓，向你保证，我要始终对你忠实。我郑之涵愿遵照教会的规定，接受你廖俊凡成为我合法的丈夫，从今以后无论环境是好是坏，是富贵是贫贱，是健康是疾病，是成功是失败，我要支持你，爱护你，与你同甘共苦，携手共建美满家，一直到我逝的那天。我现在向天主宣誓，我要始终对你忠实。这是天主之责，愿慈爱的天主降福你们白首偕老。交换信物。愿天主降福这对戒指，请你们互相交换，作为亲爱真正的信物。戒指，表示我对你的忠贞与爱情。